我们来好田森林玩，整个园区是以恐龙加上森林为主题。本来第一站是要直冲天空卡丁车，结果因为有人尿急先去上厕所，没想到一出来就被滑草区吸住，屁股直接离不开。玩累了就坐下来喝杯咖啡，喝杯茶，享受一下这个很浪漫、很舒服的氛围。而且我们是平日来，游客少到10只手指头都数得出来，不用人挤人，可以慢慢玩，慢慢吃，每个项目都玩好玩满。从一进园区到走出大门，我们在这里整整待了4个小时，真的不是夸张，所有设施都玩到力气用尽。离开前，在园区门口旁的森林里看到大型的圈圈叉叉，本来想跟老王分个胜负，结果实力相当，没有赢家。最后全家人一起玩立体俄罗斯方块，跌得好高好刺激。王氏兄弟还发明新玩法，拿沙包看谁能把我们的俄罗斯方块砸爆。真的要说一句，这种园区千万不要选假日来玩，多人拥挤又玩得不尽兴。放慢脚步慢慢玩，快乐真的会加倍。